在人类家具行业的发展历史上，现代化家具机械的诞生，极大地解放了人的双手，如同瓦特发明蒸汽机，推动了工业革命。家具机械与材料的技术进步，一次次开创了家具行业发展的新局面。进入21世纪后，特别是近年来，全球家具机械及材料行业发展迅猛。在每年2届的国际名家具东莞展览会上，名家具机械材料展作为重要板块，聚合了国内外众多机械材料展商，精品云集，业界瞩目。与名家具展10余载相伴前行，名家具机械材料展已经成长为华南地区具有一定规模和档次的专业展会，成为中国家具产业升级发展的重要力量。随着当前中国由世界家具大国向世界家具强国跨越，中国家具机械及材料行业也正以前所未有的速度发生着巨变。产业规模扩大，民企脱颖而出，新技术、新材料不断涌现。名家具机械材料展已经远远不能满足广大企业的参展需求。香港讯通展览公司和广东现代国际展览中心强联手，凝聚共识，顺应发展潮流，决定2016年11月9日至12日在东莞后街举办中国广东国际家具机械及材料展，搭建全新平台，再续恢宏篇章。香港讯通展览公司是一站式专业展会筹办商，具有丰富的国际级展会办展经验。广东现代国际展览中心凭借17年成功举办35届名家具展的深厚积淀，实现了行业资源整合和展贸联动，为打造一个全新的家具机械材料展提供了坚实保障。求蜕变，创商机。中国广东国际家具机械及材料展遵循产业发展规律，从一个全新的高度改变思维，将紧紧抓住推动中国家具产业发展这一战略主线，坚持创新驱动、科技引领，在全面展示先进适用的家具机械材料基础上，重点推介国际上涌现出的各种新思维、新理念、新技术、新成果，力争从国际视野和战略高度，准确反映全球最关注的理论突破、最重大的技术创新、最前沿的发展动向，使展会真正成为国际机械及材料行业创新成果的发布平台、信息交流的互动平台、产品推介的交易平台、行业信心的宣示平台。首届展会将以5万平方米的展出规模和高端丰富的配套活动，打造一个绿色、高效、自动化、智能化的饕餮盛会，开启中国家具机械材料行业引领潮流、合作共赢的新纪元。机遇总是垂青历史的开创者，展望未来的家具机械及材料领域，充满着无限需求和广阔空间。有着实远见的企业能否顺势而为，占尽先机？家具机械材料行业激流中抢滩，是否峰回路转？中国迈向世界家具强国，能否继续保持优势？全球家具展览群雄逐鹿，是否再次引爆行业蜕变？2016中国广东国际家具机械及材料展，让我们拭目以待。